滥竽充数。战国时，齐宣王非常喜欢听乐师们吹竽，他最喜欢听合奏了。300个乐师一起吹竽，声势极大。有一个叫南郭先生的人，他不会吹竽，但是他却向齐宣王吹嘘自己是吹竽的高手。于是齐宣王就把他也编到了乐队里，和大家一起吹，并且给予他丰厚的俸禄。每当齐宣王听乐队吹竽时，南郭先生就混在里面，拿着竽装腔作势，很长时间都没有被人识破。不久，齐宣王死了，齐明王继承王位。他也很喜欢听吹竽，不过他不喜欢听合奏，而是喜欢听独奏，并且让乐师一个一个吹给他听。南郭先生知道自己再也混不下去了，就逃之夭夭了。小朋友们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虽然欺骗行为有时也会得逞，但是终究不会长久。南郭先生虽然能骗过齐宣王，但欺骗不了齐明王。没有本领的人，有时往往会冒充成有本领的人。但是，只要对每一个人都严格的审查一番，就能够识破他们的诡计，找出滥竽充数的人了。